事情困难回横店买房子嘛，路过三哥这里。三哥，你每天干什么？种菜啊？你看看。哦，还有冬瓜，你看看。哪里有冬瓜？我看一看。这南瓜吗？这南瓜。哇塞，三哥可以哦，在家里还种菜。你看看。哪里？这个冬瓜吧。哪里有冬瓜？冬瓜嘞，瓜嘞，瓜嘞。这个冬瓜呀。哦，这么小。还有呢，你看。哦，是的，是的，大伙看一下。看到没有？大伙看到没有？哇塞，这都是你种的。你看看，这还有。可以。这还有。还不错嘞。我刚刚看了一下三哥家里的环境嘛，那确实是热哦，因为他们这个全部是彩钢瓦盖的，白天真的待不了人了。我到时候给你买空调扇啊。那我现在回横店了，走，开车走了。不要走，别走。不走干嘛哦？你干嘛？哎呀，我一个人在家里不好啊。那怎么办嘛？我都累死我了。那你要怎么办嘛？那我跟你一块走。你跟我一块去干什么？哎呀，我们人多不好啊，好玩嘛。好玩是好玩，你老人家身体不行啊，到时候万一出点什么事呢，不用拦着了，拦着三哥干什么？我身体很棒哎。你身体很棒吗？我看看，你的手力有我大吗？看一看。哎呀，这个手力气大得很哦。没有其他三哥你安心待在这里好不好？受不了啊，我一天待一天都不行啊。我现在去横店把房子卖掉，或者说租出去，到时候我就给你带个空调扇回来再给你，好不好？这样的，可不可以嘛？可以。那你就不要跟我去了，好吧？我在家里不好吧？你还是要去啊？一个人在家里多无聊啊。那有什么办法呢？刚刚今天一天就热死我了。没事了。昨天你跟我做了一件事啊。还是要发点钱给你好吧？给工资给你，你不要去好不好？都不去啊。要去也要去。也要去啊？那就不要钱了，要钱不要？钱也要，人也要去啊？你怎么这么贪心的？我不贪心。来，那就给100块钱给你，不要跟我去好不好？你待在家里，安心待在家里，到时候我说了，给你买空调扇过来。太累了。要钱吗？要钱。大姐要不要？要。那就不要跟我去了啊！那我都不去啊！大家安心待在家里啊！好好待，我还玩地。过几天我过来就把空调扇给你搞好吧？好的，说到做到啊！知道。安心待在家里啊！不要去乱搞啊！我不乱搞。那回去，快回去！回去！